你现在给我滚！我们离婚！妈，我去上班了。石头，怎么了吗？你能不能不去上班呀？妈，石头不上班，我们吃什么呀？是啊，妈，我不上班，咱们怎么生活呀？行了，石头，你赶快去上班吧。那行，我走了。妈，你怎么了？怎么咳嗽起来了？哦，妈可能是感冒了，等一下我给她去买点药。哦，这样啊，行，你别忘了。行了，石头，赶紧去上班吧，等一下要迟到了。那行，我得赶紧走了。你个老太婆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是不是想跟你儿子告状啊？儿媳妇，我没有。没有，谅你也不敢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把桌子给我擦了。好。儿媳妇，擦好了。饭做了没有啊？我还没做呢。你个死老太婆，你想饿死我？我现在就去做。妈，我去上班了。妈，你感冒怎么还没好呀？儿子，我妈这一次感冒的厉害。哦，这样啊，文文，你在家好好照顾妈。好，好，你快去上班吧，石头。好，那我走了。又是老太婆，你是不是屡教不改啊？又想跟你儿子告状？儿媳妇啊，不是。你个死老太婆，让我发现你跟你儿子告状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行，我知道了，儿媳妇。还在这里坐着干啥？你看这地脏的，赶紧扫了去。我知道了。你个死老太婆，往哪里扫？没看到我脚在这里吗？儿媳妇啊，对不起啊，我没看见。没看见？我看见就是故意的，装什么装？儿媳妇，我扫好了。扫好了，去把我房间里衣服洗了去。儿媳妇，你看我这都忙了一天了，你的衣服你自己去洗一下呀。让你洗你就去洗，咋那么多废话？在家里不有洗衣机吗？你往里头一放不就行了吗？什么？还敢给我顶嘴？我的衣服是机器能洗的吗？你洗不洗？你还敢给我顶嘴？还敢给我顶嘴？顶嘴！顶嘴！洗不洗你？你洗不洗？洗不洗？我洗。你洗不洗？文文，干什么呢？儿子。妈，你别害怕。文文，你在干嘛？石头，我给咱妈闹着玩呢。我说我一出去妈就咳嗽，原来是你在虐待咱妈。文文，你太让我失望了。石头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文文，自从咱俩结婚，我有让你上过一天班，受过一天罪吗？要多少钱给你多少钱，就是想让你好好照顾咱妈。你就是这样照顾咱妈的？你现在给我滚！我们离婚！石头，我知道错了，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吧。你看看你，一点诚意都没有，还再给你一次机会。你现在赶紧给我滚，不然的话，别怪我不客气。石头，快滚！石头，为了妈，你不能跟你媳妇离婚呀。妈，媳妇儿没了，我可以再找，但是您呀，我只有一个。儿子，妈，是我不孝，让您受苦了，您快坐。